近日，北京市民王鑫女儿发烧咳嗽，带孩子就医。王鑫挂不上号后，在某社交平台发帖求助，却有陪诊师表示可加价500元提供挂号服务。陪诊师表示，挂号平台报号的时候，靠患者自己抢很难抢到专家号，我们有特殊渠道，找关系提前留好的号，所以才可以轻松地通过平台挂到专家号。对此，中国政法大学医药法律与伦理研究中心主任刘鑫表示，不管是否提供陪诊服务，任何形式的医师就诊号源倒卖，无论加价多少，都属于黄牛倒号行为。